Hello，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鹏仔。白天呢，我们努力工作；夜晚我们享受生活。那成都的美女千千万，3K 里面占一半。不知道各位兄弟去3K 选人的时候，会不会有这样的一个习惯？那就是呢，会频繁的选择同一个演员。那第一次缘分使然，你选到了他，他当晚的一个服务表现啊、情绪价值都给你留下了一个很深的一个印象，让你产生一个决定，就是下次来还要选择他。那第二次来的时候，你选择了他，他还是没让你失望，该做的一个服务啊、表现啊、情绪价值都给的非常到位，让你非常舒服。但是呢，你就会发现，随着这个次数的一个增多，你们关系的一个熟悉之后，这个性质就开始变味了。他开始呢变得不再热情主动，该做的这些服务呢也开始变得随意起来。但是呢，你又碍于这个关系不好意思讲，然后最后你就会发现，你花的同样的一个价格，选择了同样一个人，但是明显能感觉到这个服务体验已经开始打折了。最后呢，只能在那生闷气了。那我只想说，这一类兄弟呢，还是没有领悟到3K 的一个真谛。3K 的真谛是什么呢？我觉得就是只身花重过，片叶不沾身。更换不同的一个演员，你才能体验到不同的一个乐趣。千万呢，不要在一棵树上吊死，也不要因为一棵树木去放弃整片森林，对不对？因为不同性格的演员可以跟你碰撞出不同的一个乐趣。那视频的一个结尾呢，我想引用一下之前听过的一段话，就是在足浴界的，你选择这样一个技师，他首次选的时候，他会踩着这个店内的一个红线给你去做服务。但如果说你选择的他的次数多了，他会踩在你的红线给你去做服务。我觉得这个也是非常适用在3K 的。那这就是我今天想要讲的一个情况。那最后呢，我在成都是做3K 的，各位兄弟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看一下我主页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